西方史学史，赫斯菲尔德年代记由修道士兰博所著。这位长寿的年代记作者，或许是唯一经历了整个色拉王朝的历史的人。像所有将历史的起源追溯到创世纪的中世纪作家一样，兰博真正关心的也是现代。在寥寥数笔之中，历史便从创世纪走到了1039年的德国。余下的文字记载了1040至1077年德国色拉王朝的战争、外交阴谋和各式各样的历史英雄人物。兰博凭借他优美的文字和对叙事节奏的把握，使得这部年代记成为中世纪著名的史学著作。但正因为兰博高超的写作技巧，在他的作品中能够做到以假乱真，掩盖和篡改历史事实，使读者在真实与虚构之间难以做出判断。